重庆恁个热，你敢不敢约护士妹儿去户外吃爆辣火锅儿？我问个呢。喂。哎，你今儿上班没得哦？在上班呢。你下班了有事没得啊？没得事耶。没事呀，那要不我请你吃个饭嘛？好呀。啊，要得嘛，那下班了见咯。好好好。那好，拜拜。Hello。下班了呀？你想吃点啥子吧？听你的。听我的啊？那我安排了哟。要得。好啊，走嘛。在那里吃火锅啊？对头啊，那是吃火锅的地方的嘛。坐嘛，随便坐。你看还有芭蕉树子那些，好舒服嘛。好热呀！要不我们还是坐里面嘛？你不觉得那儿很有氛围嘛的？下面都是关前儿，那边都是天街，好有氛围感咯。嘿嘿，坐嘛坐。要得。这儿带你体验不一样的火锅，好不好？好。来嘛，爹嘛，我们吃特了。哎，好嘞，好嘞，对吧？特了咋不在做？我早就做，你在做呀。来吧，开席了。或者你不带个裙裙了？真的是的。这都把下了哟。下了噻，那些都是我爱吃的菜。真的啊？我记得了。这个豆腐我吃哈。豆腐我也要吃，我最喜欢吃豆腐了。这是你给我加的豆腐。哇，你看外头那个风景好舒服，还得吹风。坐会儿嘛，我们等到主要开吃了哈。要得。开吃喽，好嫩啊！来，这根肠子。要得，谢谢。哎，好热，我们要不进去坐嘛？本来火锅都拿，感觉说是火锅来煮一样，你不热呀？我不热啊，我带了空调的。要不你试下那个嘛？好凉快哟，吹的还是冷风，那个脸颊身上都能吹到，特别是那个背上，好凉快哟。是呀，这个是瑞虎挂脖空调，像在重庆很热呀，只有冷风才能感觉到凉。用那个 APP 打开智能模式，拉到实路过，脖子那一圈拼片加上凉风，就像在家里吹空调一样。现在吃就不热了噻。不热啦。就是怕你热，特地给你带的呀。好贴心哦，等会儿吃完了我带你去耍嘛。要得，谢谢。啊，开吃吧。要得。收了噻。收了。走吧。我们去耍那个嘛。啊，那个不是小娃儿耍的吗？我在你心中就是个小孩呀。越长大可能那个智商越少哈。是吧？走，我们来找个娃娃嘛。那个太幼稚了，这耍其他的。跳舞嘛。跳舞呀？你还会跳舞呀？会呀。嘿，不好耍，我们耍其他的嘛。慢慢的耍习惯了，你都喜欢耍了。我喜欢打枪，那你现在喜不喜欢嘛？喜欢。感觉有点冷啊，那个可以调高点不？来，我给你调个智能模式，那下冷啊热啊，它都自己能够调节了。好高级哦，感觉带了那个移动空调点儿都不怕热了耶。啊，你啷个都透不进去哦。嘿嘿嘿。耶，看到我来教你。好的。那个会不会？耶！耶！耶！凶啊！好 ，OK，完了。耶，天都要黑了，我都准备溜了哦。那么早啊？其实我今天心情不是很好的，但是有你陪着我，心情好多了。耶，你把搞忘了哟，又不是我一个人，还有那个瑞虎挂脖空调啊。哦。嘿。来你的空调。不，那是你的空调，我特地带给你的。以后你出去户外热的话，你都把那个带起。谢谢了哟。没事，好，要得我都走了哦。拜拜哈。给了他，我只有回去吹空调了，外头好热呀。